一通一下好羡慕，有吗？有很羡慕，你去问他，你去问他，现在在开台吧，去问他，帮我疏通，他有很羡慕吗？你去问他，你去问他，你去问他看看。我那时候奶堵塞的时候，他吸的时候有很情趣吗？没有吧？我记得他睡觉睡到一半的时候，我就叫他起来帮我吸一下。这没有很情趣吧？你那睡到一半，突然间有人叫你起来，然后就是为了就这样吸一下，让我通一下，然后再继续睡。